护晚四地联袂吹响文艺集结号，京剧、豫剧、沪剧、徽剧、昆曲、淮剧、咏剧、梆子戏、评弹、黄梅戏竞相绽放，尽展梨园风采。梅花奖、白玉兰奖演员轮番登场，带来饕餮盛宴，东方之韵，尽汇江南。相约话剧楼将为您带来长三角地区戏剧梅花奖、白玉兰奖艺术家深入生活、扎根人民主题实践活动安徽首站演出，敬请期待。本周即将为您带来京剧名家李易杰、越剧名家谢群英、沪剧名家毛善玉、黄梅戏名家蒋建国、吴亚林、韩再芬、京剧名家王佩瑜、尚长荣精彩现役，敬请期待。中国国粹，京剧艺术博大精深，流派纷呈，京剧走遍世界各地，更成为了传播和介绍中华民族优秀传统文化的重要媒介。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来自江苏省的梅花奖、白玉兰奖得主京剧表演艺术家李易杰，为您带来著名的京剧唱段《贵妃醉酒》。
谢谢。好，接下来要演出的这个剧种呢，清丽典雅，擅长抒情，为中国五大戏曲剧种之一，您一定猜出来了，就是越剧。下面呢，要请来自浙江的梅花奖得主、越剧金派的传人谢群英为大家带来越剧《碧玉簪》的精彩选段，我们掌声有请。怎比得堂上我亲？
双对对来访，欣赏精彩的节目，朋友们，让我们用掌声欢迎梅花奖得主蒋建国、吴亚玲为您带来黄梅戏《刘海戏精传·十五的月亮》。联袂吹响文艺集结号，京剧、豫剧、沪剧、徽剧、昆曲、淮剧、咏剧、梆子戏、评弹、黄梅戏竞相绽放，尽展梨园风采。梅花奖、白玉兰奖演员轮番登场，带来饕餮盛宴，东方之韵，俊汇江南。
相约花戏楼，将为您带来长三角地区戏剧梅花奖、白玉兰奖艺术家深入生活、扎根人民主题实践活动安徽首站演出，敬请期待。那接下来要登台的这位艺术家呢，想必大家一定是非常的熟悉，就是来自于上海京剧院的著名女老生王佩瑜。王佩瑜呢也是梅花奖、白玉兰奖双奖的得主，今天她要为大家奉献的是《空城计》当中一折《我正在城楼观山景》，我们掌声热烈。众多哈，来再次掌声送给王老师。所以啊，很多的网友啊给王老师送了一个称号，叫史上最帅女老生，大家同意吗？但我觉得真的是要感谢王佩瑜老师啊，为京剧在年轻人当中的普及做出了不懈的努力，谢谢您王佩瑜老师。接下来我们要欣赏到的呢是沪剧，沪剧的曲调啊清新优美，具有浓郁的江南丝竹韵味，也是最能代表上海地域文化特色的剧种，被誉为魅力海上花。说到这儿您一定迫不及待了，朋友们，让我们掌声有请沪剧表演艺术家毛善玉老师为大家演唱沪剧《敦煌女儿守望理想》。我生于八年
掐人了，你大的他莫等你人生中最美好初中呢，有一位我们中国戏曲界重量级的大师即将登场，他就是中国首位戏剧梅花大奖获得者，首届白玉兰戏剧奖主角奖获得者，著名的京剧表演艺术家尚长荣先生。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尚老师为我们表演京剧《铡美案》当中一折《包龙图打坐开封府》，掌声欢迎。
小金丫鬟为哪桩？谢谢，谢谢，谢谢，谢谢。来，让我们体会一下什么叫掌声雷鸣。张老师的唱啊，这个咱们后台的演员都被他深深的折服。给大家透露两个细节哈，一个是我们刚才高老师提到的，您是大伙儿心目当中非常敬仰的艺术家，对，所以很多的演员就在后台观赏您的演出。第二个细节告诉大家，我们的尚老师演了一辈子的戏，最熟悉的就是舞台，但是尚老今天提前了五个节目来到后台后场，足足提前了半个小时。什么是认真严谨的治学精神？什么是德艺双馨的艺术家？朋友们，尚老师，这溢美之词愧不敢当。作为一个戏曲演员，深入生活，扎根人民，是我们的义务和担当。对，安徽美丽的安徽，秀丽的合肥，这是我们非常敬仰向往的。作为京剧，京剧来源于徽剧和汉剧，这个每次到安徽都有一种寻根之旅的感觉。祝愿我们安徽，我们的合肥百业兴旺，文艺昌盛。好，好。尚老师是咱们中国剧协的名誉主席，也是上海市剧协的名誉主席。刚才呢，这几句语重心长的话，是对我们每一位青年演员的激励啊，也是对这一次沪苏浙皖艺术家联谊演出的啊感言。所以非常感谢啊，尚成龙老师。相约花戏楼，稍后精彩继续。相约花戏楼，精彩内容马上开始。江浙沪皖四地联袂，吹响文艺集结号。京剧、豫剧、沪剧、徽剧、昆曲、淮剧、咏剧、梆子戏、评弹、黄梅戏竞相绽放，尽展梨园风采。风摇草摇落，天地合一。梅花奖、白玉兰奖演员轮番登场，带来饕餮盛宴。东方之韵，聚会江南。相约花戏楼将为您带来长三角地区戏剧梅花奖、白玉兰奖艺术家深入生活、扎根人民主题实践活动安徽首站演出，敬请期待。
是蓬莱一本经，大古风惊落了天上月，大老板筹划了士兵兵接东风，凤凰桥对个真气最美容，花也套在脖根上，小女子长红了，仙女下凡爱藏身，嘚儿哎呀，嘚儿哎。江南长三角地区戏剧梅花奖白玉兰奖艺术家深入生活扎根人民主题实践活动首站演出到此结束，朋友们再见。